争风吃醋，万物皆可醋。论中国醋界的 F 四，非晋、苏、川、闽莫属。在山西，别人是饺子蘸醋，而山西人是醋蘸饺子，管他上没上菜，高低先喝上一杯醋。听说江苏镇江有三大怪：香醋摆不坏，肴肉不当菜，面锅里煮锅盖。还有川妹子爱嗑的酸辣 CP 组合，酸辣粉，酸爽够味儿。在福建，很多美食都离不开泉州永春老醋。把散发油光的猪肝、猪大肠往永春老醋里一蘸，将原本油腻的口感烟消云散。更别说它在醋猪脚里的强烈存在感了，各种肥腻的顾忌都在永春老醋前抛之脑后。中国人爱醋名不虚传，但醋也不是从一开始就是平民美食。让我们来看一看醋的前世今生。醋意大发。在周朝时期，醋用来专门侍奉贵族饮食。南北朝时出现酿醋作坊，醋被视为奢侈品。唐宋之后，醋才进入了平民百姓的家中。可这醋吃多了就有点不招待见，开始了各种阴阳怪气的酸。《隋唐佳话》里提到，房玄龄的夫人宁可喝毒酒也不同意纳妾，一口闷了毒酒后发现是陈醋。于是这件事让吃醋一词成了爱情中极度的说法，好好的醋渐渐变成了争风吃醋、添油加醋。随着口口相传，文艺界里和醋沾边的词句都逐渐画风扭曲，但在美食界，醋的地位可谓屹立不倒。炸醋肉、醋猪脚、葛摊都离不开灵魂老醋。在永春人眼里，只要用醋就必须是永春老醋。作为四大名醋的外销担当，老醋早早就走出国门，远销海外。让世界吃醋的故事还要从北宋时期讲起。不忘醋心。北宋的时候，永春民间就开始酿造老醋。为了将永春老醋继续发扬光大，永春人直到现在依然保留着老祖宗留下的技艺。山西老陈醋要42天，镇江香醋要240天，保宁醋要3到12月，而永春老醋要3年成酸，5年增香。上了年纪的老醋是真的老，醋大爷以糯米为原料蒸煮放凉，加入红曲搅拌均匀，所以别名红曲醋。然后加入清水入缸发酵30天以上，产生酒精成为红酒，再过滤出青红酒，进行至少3年的陈酿。不过永春老醋也因着生产周期漫长，造成了有传承没创新、有历史没发展的困局。但在吃醋这件事上，永春人可不服输。他们在工艺制作上进行创新，从之前的人工拌取到生产设备现代化，可以科学地控制温度、空气流通，既保证了醋的质量，又大大缩短了制作周期，提升了生产效率。一坛传家醋，几代匠作人，日复一日、年复一年的坚持，永春人让老醋的古老工艺能够承袭流传，成为浸润到泉州人骨子里的质朴和踏实。春老醋堪称全国第一红曲醋，在民国时期就远销国外，自上世纪60年代就已经成批量出口，产品远销马来西亚、印尼等40多个国家和地区。古时永春家中的一坛老醋一传几代，是为吉祥如意象征，而今这属于永春的一缕醋香跨越山海，给远方的朋友以中国的问候，给在外的游子以家乡的思念。永春田埂上波浪般的糯米芝麻，把阳光的气息带进老醋的陈酿里，慢下来，3年5载的修炼才能沉淀出独属于时间的芬芳。把时间酿进醋坛里，把醇香留在炉灶上，闽人传承千年的永春老醋在炊烟袅袅里为世界留下时间的味道。